复仇的蛇，这是由木叶偏仙分享的第295个故事，来自知音石果的粉丝分享。故事中的我指的是分享者。木叶，给您说一个发生在我身上的事情吧。2008年，我和丈夫在沈阳一个乡村打工租房住，当时儿子刚出生，那里有个院子，平时我就在那里种些蔬菜。在我儿子2个月大左右的一天，我正在院子的菜地里摘豆角，忽然感觉不对劲，低头一看，地上有条蛇。当时那条蛇没有攻击我，在地上也没怎么动，但我感觉有点害怕，就喊我丈夫。他闻声过来问我咋回事，我告诉他院子有蛇，丈夫说要打死他。我当时觉得蛇也没把我怎么着，就对他说，你用铁锹把他送出去吧，不要打死他。但他并没有听我的，拿着铁锹把蛇打死了，还铲断了蛇头，他把蛇头和蛇身分开埋了起来。这是发生在2008年在沈阳时候的事。后来我们离开沈阳，去了好几个地方打工，辗转到了吉林延边，已经是2011年了。吉林的冬天很冷，那里都烧炕。有天晚上，我们一家三口正睡在炕上，毫无预警的孩子感到不舒服，呕吐起来，吐出来的东西像脑浆子似的白色的液体。我在半睡半醒的状态中是有意识的，身体却动弹不得，想喊人却张不开嘴，浑身无力。后来终于醒了过来，出了一身冷汗，接着孩子又要吐，我就赶紧喊孩子他爸给孩子拿水漱口。他爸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只是转个身的功夫，自己倒在了地上。一个大男人就那么倒地上了，也是动弹不得。我赶紧去弄他，可是怎么也弄不起来，心急如焚，我就想着要打电话找人帮忙。说也奇怪，我怎么也找不到我的手机，当时手机就在旁边放着，但我就是看不到。我顿时急得上窜下跳，后来总算找着手机了，就给住在隔壁的他家亲戚打电话求救。亲戚听说后就过来陪了我们一宿。这事很蹊跷，天亮后我就找会看事的师傅去看，师傅拿起我儿子的手一看，就说你儿子手里有蛇在那动呢。那位看事的师傅一查，说蛇来找我们报仇呢。当时那蛇在修炼，被我丈夫给打死了，而且当时蛇还有蛇宝宝呢，他怨恨就是要报仇。后来在那个师傅的撮合下，我们跟那蛇认错，三跪九叩，又弄些别的法事，最后事情才算是解决了。您说奇怪不奇怪，当时在沈阳打死的蛇隔了好多年，我们都到吉林延边了，还要报复我们。而且那个看事的师傅和我们互不相识的，他一眼就看出来了。所以我后来十分相信真的有因果。木叶偏仙感言，记得海涛法师讲过他小时候的事情，因为儿时他助人杀了一条蛇，结果蛇附在哥哥身上打了他胸口，重重一拳，
把他打得进了医院，胸口疼了很多年。蛇的嗔恨心是很重的，且蛇有灵性，杀蛇往往容易招来很多祸事。但这也不能怪蛇，要怪就怪杀的人，要不是要了人家的命，自己怎么会遭遇不幸？如是因，如是果。